前程有理观红烛映青黄，与你共赏难言小路乱撞，此生爱不由己，何尽皆修法将军这一次是安魂阁最后的追杀令。不可能啊，他们怎么会知道？还没有到任务时效，信江打上门去了，背叛买主是阁里的大忌，这一次连大长老都惊动了。大长老，他的刑罚一向没人能受得住。安城，你别慌，我千求万求，阁老们已经答应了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只要你能给他们一个交代，这事儿还有转圜的余地。怎么可能？师姐，你是不是用什么交换了？杀了烈云，夺得不妨图。师姐，你知道的，我宁可自己去死。我知道你下不了手，我替你杀。安辰，你不懂，如果烈云不死，我的任务就是杀了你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受尽了多少折磨才走到今天。完成了这一次的任务，你就真的自由了。这一次的任务，我们三人必死一个。你不舍得杀烈云，难道我就舍得杀你吗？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可以为你做任何事情，我可以为你拼命，但你现在为了一个男人连性命都不要，你值得吗？成全你们，师姐，再给我一天时间，我想和他度过最后的时光。
禀告将军，按照您的吩咐，我去调查了江琪的身份，发现与他接触过的人无一例外均被灭口。目前我们对他的身份毫无线索。哼，不愧是江琪，如此心狠手辣。去查一下江琪和暗红阁之间到底有什么关系。是。你来得有一点晚，让我差点以为人间不过如此。如今这些樱花都是送给你的礼物。安晨，我喜欢你，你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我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，我特别特别的喜欢你。我要是男孩的话就叫祁宏吧，心怀鸿鹄之志，生活安泰吉祥。要是女孩的话这叫枝桃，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。也希望我们的枝桃能够平安喜悦，好运一生。走吧。你这样真好看。怎么了？你若喜欢，我便日打扮给你看。是不是有心事？没有啊，我只是在思考今天给你做什么样的菜式。如果每天都能吃到你做的菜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为好看的哥哥买一朵花送给漂亮姐姐吧。多少银两？两文钱啊，这么便宜啊？不是，二两银子哟。那不用找了。
谢谢哥哥。谢谢。他就是个小骗子，你为什么对他这么好？没有人生下来就是骗子。那小童衣衫褴褛，但腰间却有一本旧书，假以时日，或许就是国之栋梁。他以前没得选择，以后我想给他选择的机会。这一次的任务，我们三个人必死一个。完成了这一次的任务，你就真的自由了。回去等一下吧。好，那你小心点。嗯。安晨，不管你要做什么，你都要记得。你还有我。阿昏阁的势力在四国盘根错节，四国又互相牵制，将其勾结他们，我们反倒不好处理了。将军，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？继续斡旋。是。安晨，你可不要做傻事了。将军，子明，如今边境势力庞杂，我需要最新的情报和信息，对南疆的布防重新调度部署。但有这个能力，且我最信任的人，只有你。我知你父母尚在，你又未娶亲，此次任务极其凶险，不知你是否愿意。自从进入将军麾下，将军便是我的伯乐，帮我，护我，在其他将士奚落、嘲讽我之时，仍然重用我。安长随更是我的良师，在我迷茫不知之时，为我指引方向，现在能为国效力，不辜负二位期望。汪子明，求之不得。好，汪子明听令。是。即日起，派你秘密潜入南疆边境，随时为大瑞传递最新的情报和信息。望你不辱使命，顺利完成任务。属下遵命。此次属下南行而去，必不辱将军所托。如若我有什么不测，也请将军代我照顾家父家子。你放心，我相信你。
个是你最喜欢的八重号角狮子头，旌旗直摇扶上鸭，狼烟漫漫清蒸鱼，清风明月凯旋鸡。怎么了？我在想，时光若就能停在此刻，该有多好。赶紧弄快吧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你真的希望我吃这些菜吗？这是不合胃口吗？要不我再做点其他的给你吃。你做的我都会吃。你的手艺越来越好了，相公。你可以再吻我一次吗？安辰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什么都会去做。我爱你，但是我更爱我自己。告诉你的主子，烈云已经中毒，武功全失，他要的东西可以来取了。精彩啊，要么都说安魂阁的女人心狠手辣，为了自己还真是可以不择手段。
说好的，只问毒不杀他。怎么，现在知道心疼了？放心吧，这是土真骨，只要他老老实实告诉我布防图在哪儿，要不了他的命。南辰，你阴我！阴我，就配合我。你别忘了安魂哥的命令，我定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我的女人我自会保护好，就不劳烦江先生费心了。说吧。你们想怎么样？撤出安魂哥任务，我们可以放一条性命。落在你们手上，我就没打算能活着。想让我撤出安魂阁任务，我有个条件。江启，你还以为你有资格谈条件？安魂阁的手段，你们都是清楚的。如果任务不撤除，安辰，你怕是会生不如死。拿安辰的后半生换我一个将死之人小小的好奇心，你们不亏。你说。我南疆穷尽几代人潜伏在瑞国各行各业每一个角落，却始终找不到布防图的下落。烈将军，我只想知道这布防图究竟在哪儿。我也不怕告诉你，这布防图存在也不存在，我烈家满门忠魂，布防图自是世世代代刻在我心中。至于你们所说的，不过是为了扰乱敌国放出去的假消息而已。好，好一个瑞国烈将，果然是棋高一筹。替身骨，怕我中计了。如何？为你们准备的这份大礼，都还满意呀？卑鄙小人！竟是阴损毒物，算什么本事？你还真是一如既往的聒噪啊，将军。三日之后，你一个人
拿着默写下来的布防图来陈娇客栈换人，要人还是要图，你自己选。若三日之后我见不到布防图，我就让你亲眼看着他死。丽云，不要管我，丽云。走。丽云。将军，将军。将军。秋风停，花瓣雨绚烂。